花莲这家水煎包是我目前吃过最多次，也是价格最贵的。就算如此，买的人还是络绎不绝，大部分都要打电话来订哦。OK， 8点40哦。哦，好 ，OK。价格虽然高，它的水煎包非常大颗，我吃4颗就非常饱了。而且重点是它的外皮口感跟一般水煎包不一样，薄皮处咬起来是带着 Q 感的。最喜欢是它高丽菜内馅带着油葱香气，我超级喜欢这个滋味，所以我买过这么多次呢。它价格确实是很贵，但是我吃的是非常喜欢。如果你有推荐花莲早上好吃的水煎包，请在留言处告诉我哦。